在军事群一个传言说，美国只要一次出动三艘航母战斗群，就能够打赢一切局部战争，真的是这样吗？首先我们要搞清楚是一个什么性质的局部战争。不可雷言，按照现在美国军队的战斗力和装备水平，大部分局部战争美国拿下的可能性还是比较大的，但是这仅仅局限于那些弱小国家。美国的航母和舰载机完全碾压对手的情况之下才能取得胜利，一旦遇到旗鼓相当的对手，手中有超音速导弹、核潜艇、反舰导弹，美国的航母将非常危险。美国军方也有一种声音，认为近几十年来美国的军队发展战略走偏现象非常严重，一旦爆发战争，美国并不一定保证打赢。美国海军陆战队中将约翰·杨芬最近就表达了这一担忧。这位美国中将认为，美国近几十年来爆发的局部战争都是远不如自己的对手，比如伊拉克、利比亚、阿富汗、叙利亚，所以给美国军人造成了一种假象，那就是美国军队的战斗力无所不能，和美国爆发局部战争或者冲突的国家都是一些弱小国家。但是即便如此，美国也陷入了战争泥潭，典型的就是阿富汗战争。美国军队取得不了最后的胜利，但是却又不能撤军宣告失败。而且最可怕的是，这些技术含量很小的局部战争拖累了美国未来军队的发挥战略。这些技术含量很小的战争给美国军队一种假象，那就是要全力解决这些无关全局的局部战争。但是未来战争主要看大国竞争，在美国计较于这些无关痛痒的局部战争的时候，其他大国正在迅速崛起，比如俄罗斯最近一段时间密集曝光的先进武器，匕首高超音速导弹、核动力巡航导弹、波塞冬无人潜航器等等，这就使得美国和这些大国之间的差距越来越小，美国的优势地位也越来越小。因此一旦和这些国家爆发战争，美国打赢的几率会越来越小。所以这位中将得出结论，美国将对过去几十年犯下的错误买单，美国如果不及时调整政策，还会吞下苦果。